主播从画面中可以看到，兰屿大街上空荡荡，几乎是看不到游客身影。因为卡努台风虽然没有直接侵袭东部，不过还是在离岛带来强阵风以及间歇降雨。载运旅客往返的船班都已经在2号就提早停驶。不过台东县府却在3号上午11点才紧急宣布，兰屿从中午12点开始停止上班上课，引发民怨。现场详细情况带你来听一下民众的最新说明。这个时间点出去接小孩回来，风大都很危险，所以可以的话就可以进去。风就很大，就是物资缺乏，就是要买什么牛奶什么就没有了这样。受到台风外围环流影响，风势加剧，兰屿居民紧急做防台准备。当地超商新鲜蔬果以及防台粮食都被抢购一空。绿岛虽然不在停课范围内，不过风浪也不小，民宅铁皮被强风吹得不断抖动。气象局预估兰屿绿岛可能会出现11至12级强阵风。以上是我们掌握的最新消息，时间镜头交换棚内。立刻下载镜新闻 App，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，尽善尽美，尽好新闻。